啊、那个就你了啦，我在这哦，现场霸凌。这感觉很不友善哎，这是什么？这个是你下一回不能玩。等于说你要空过一回。好哦，走就好。这样是不是可以换我了？对，换校边。耶、yeah! 。强颜欢笑。我一直很想要看那个问号是啥。踩到就知道了，很有趣的东西。感觉不妙，我都踩问号来吧。自己踩问号，真的，真的假的？我嘴就开光了。好，我先不用放，我先讲问号的效果。嗯，问号的效果就是，假设我踩问号，你会发现这边有倒数牌，在倒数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倒数牌的效果，所以我要再执行这个，然后出现什么我就执行在上面倒。哦，好吧。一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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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是什么？五，没有是五。是哎，四好，我要讲最恐怖的东西来了。四的效果就是你强制可以选择一位玩家进行交换吗 ？Oh my god！ 跟校边，所以我要选择校边，跟校边交换。哦哇！对，然后校边就回去，你就回来问号啊，回来。然后我就会在怀疑人生。Oh no！ 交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告诉我是一期还是这样？这中间对啊，对啊，所以你要重。哎、欸，我看一下哦、喔，我哦是八啦，是八，因为他那边酷酷的，哈哈哈他是八啦，他真的是八啦，嗯，哎、啊、加六哎、欸，哦哦哦，你看，哦，你是不是偷看人家会加六，所以才说七？精神喊话是有用的、欸，真的，还，如果他对我的前代精神喊话才二。你没有精神还我有吗？我没有精神，我只有笑哈哈。那我对你笑，你会对我好一点吗？一不该对他笑哈哈的，我是这么认为。我还负三呢、欸。八，哎，精神喊话有用？真假的？一二三四五六七八负六，非常好。没有用，没有用，没有用，没有用。